真的就我一人被中餐厅的美食馋哭了吗？看中餐厅路透，王俊凯吃的这么香，不是没有原因的。最新一期节目中的辣子鸡中翅，热油爆炒，裹满干辣椒花椒，色泽金黄，外皮炸的焦脆，看着就超过瘾。这个上汤米粉罗氏虾，颜值也是拉满，肥硕大虾裹上干粉油炸后铺在米粉上，让它吸饱酱汁，这谁不想来上一口？研究出这道菜的肯定是个老吃家吧？还有网友的实拍图，光是看看想吃的欲望就已经达到顶峰，隔着屏幕都能想象到有多美味。还有妍姐的土豆丝，糖姜丝会流进，小凯的特调，这个中餐厅你就继续馋我吧，能不能全国巡展呢？我是真的馋。